南昌古郡，洪都新府，新丰一镇，地界横路。近三江而带五湖，空满京而饮瓯越。物华天宝，龙光射牛斗之墟，人杰地灵，须如下陈蕃之塔。雄州雾列，俊才新词。台隍镇夷夏之交，宾主尽东南之美。都督练功之雅望，曲吉遥宁。语闻新州之一番，禅为赞助，思寻修侠，神游如云，千里逢迎，高朋满座。腾蛟起凤，孟学士之词中，指点清爽，王将军之武库。家君作宰，路出名区，童子何知恭逢圣饯。时为九月，叙述山丘，老水静而寒潭清，烟光凝而莫山紫。言参飞于上路，访风景于穷窝。临弟子之常州，得仙人之旧馆。层峦耸翠，上出重霄。飞阁流丹，下临无地。何听佛祖穷岛屿之淫秽。桂殿南宫，列冈峦之体势。披绣塔，浮雕梦。三元旷其吟诗，穿策与其骇俎。女言菩提，钟鸣鼎食之家。隔涧迷津，青雀黄龙之主。红绡雨霁，彩彻云衢。落霞与孤鹜齐飞，秋水共长天一色。渔舟唱晚，响穷彭丽之滨。雁阵惊寒，声断衡阳之浦。遥吟复唱，一心传飞。爽籁发而清风生，千歌凝而白云鹅。追远露珠，亲临彭泽之真。夜水珠华，光照临川之笔。四美具，二难并。穷地面于中天，寄鱼游于夏日。天高地迥，觉宇宙之无穷。心境悲来，是隐兮之有数。望长安于之下，自无愧于人间。地势极而难名声，天柱高而北辰远。关山难越，水悲石之人。萍水相逢，尽是他乡之客。怀帝魂而不见，奉宣室以何念。嗟夫，时运不齐，
民土多舛，风汤一老，李广难封。出家于长沙，非无圣主，穿梁鸿于海曲，岂犯名士。说来君子安贫，达人之命。老当益壮，宁以白首之心。穷且益坚，不坠青云之志。坐汤泉而坐爽，锄禾者以欢。北海虚设，火药可解；冬雨已逝，当雨未晚。孟尝高洁，胸怀报国之情；阮籍猖狂，岂效穷途之人。我三思。有怀投笔，我东阙之长风。这三伏于百里，成功于万里。非谢家之宝树，借孟氏之芳名。他日趋庭，叨陪你对。金城捧媚，喜托龙门。仰以不逢抚凌云而自喜，终其寄予周流水以何惭。吾夫圣地不长，圣言难在。兰亭依依，紫翠秋虚。临别赠言，心诚恩与未见。登高作赋，世所望于群公。感结笔诚，恭疏短引。一言君赋，四韵俱成。请洒潘江，何处还有儿？高阁临江渚，黑衣鸣鸾罢歌舞。花动草低难渡，孤帘不卷西山雨。闲云潭影日悠悠，物换星移几度秋。阁中弟子今何在？剑外长江。